探索未知，领略奇闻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小鱼爱探索。要说起世界上最会装死的动物是什么，好多人第一时间会想起老鼠，但是老鼠的装死只是一种表面的装死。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这种动物堪称影帝级别的装死。这种动物装死的时候，不但动作到位，而且面色苍白，呼吸停止，即使是心跳也能暂停。这位大神就是老鼠的亲戚负鼠。成年负鼠外形看起来非常像狗，但是小时候就是老鼠的模样，成年以后身躯比猫还大。虽然体型上有着很大的差异，但是老鼠和负鼠确实是亲戚。这两种动物都是尖尖的尾巴和长长的鼻子，负鼠在装死这一方面已经达到了登峰造极的地步，被人捕捉的时候装死，遇到天敌的时候装死，甚至遇到自己讨厌的动物时候依然装死。负鼠的装死堪称影帝级别的表演。首先，负鼠的脸色开始变淡，然后舌头伸长，闭上眼睛，张开嘴巴，最后连自己的肚子都鼓了起来。这样到位的演技能够蒙骗大部分捕猎者和天敌。然而杀手锏还在后面，负鼠装死的时候可以做到鼻孔不出气，心脏暂时停止跳动，有时候还会配合不停的抖动。根据研究，负鼠装死的时候大脑会分泌出一种麻醉物质，因此看起来才如此真实。假如这样的演技还是不能骗过捕猎者，那么负鼠只好放大招了。他会从身体里面排出一种非常恶臭的液体，以此来证明自己已经死了很长时间，肉质已经发臭了。看了这样的表现，捕食者也只好敬而远之，立马走开。负鼠装死的时间最长可达4个小时，网友纷纷点赞，这演技才是名副其实的老戏骨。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喜欢记得点赞和关注。